提到高铁的供电问题，你脑海中立刻就会浮现接触网。它与车顶的受电弓组成了供网系统，当受电弓紧贴接触线划过时，就能将电能引入机车。然而，弓和网之间有接触就有摩擦，有摩擦那就必然会存在损耗，最终的结果无非就是接触线将受电弓切成两半，或者是受电弓将接触线削薄削断。那将磨损控制在合理的范围内，以致成本降至最低，这个问题该如何巧妙地解决呢？如果一个设备一定会发生故障，那故障肯定要发生在容易检修的部分。我们看一下两者的布局，接触线由铜合金构成，作为接触网的一小部分，由上方的成力锁通过吊弦悬挂起来。当电力机车运行曲流时，避免了接触线发生上下震动以及大风天气下的横向摆动。一条接触线很长，要想检验出损伤的具体位置，工作量可想而知。如果接触线上只有很小的一段磨损极为严重，此时如果将整条线都拆除换新，必定是一笔不小的开销。而将磨损处剪下来，那么如何将这段接触线接回去，也是一个不小的问题。因为焊接免不了会留下焊点。以300千米的时速运行的列车，受电弓和接触网之间的接触压力在100牛左右，相对速度在80米每秒的受电弓和接触网之间，一个几毫米的瘤子必然会极大的影响列车供电，甚至行车的安全。于是这个重担就落在了受电弓身上。受电弓本身是金属的，但受电弓与接触线直接接触的部分却不是金属，而是由受电弓顶部受流滑板完成。因为金属与金属之间的摩擦切削会极大的加剧磨损，即使加润滑剂都无法改善。因此将其中一根螺导线设计成一根长条形的碳板，让接触线对碳板单方面切割，就能改善受电弓与接触线之间的接触性能。这个碳板就是受电弓滑板。受电弓滑板随车运动，最大工作范围为 1.25 米，允许工作范围为95厘米。出现任何故障，排查起来都十分便捷。除了在受电弓上有着巧妙的设计外，接触网的架设上也花了不小的心思。它并非是大家认为的一字排开，从司机的视角看就能观察到，接触网是按照之字形进行架构的，这样就能使受电弓与接触线的工作面变宽，避免接触线在受电弓的一个点上摩擦。在两处设计的配合下，接触线的更换周期就被拉长，状况好的话可以使用10年到20年的时间。相对的，高铁受电弓滑板更换周期大概为2周甚至更短，相较接触线使用寿命确实短了不少，但同时节省下来的开销也十分可观。